今天我公公带哥去上舞蹈课了，我路上买了点菜，赶紧回来先去把午饭做上，等会儿回来他们就能直接吃了。今天我买点土豆，等会儿用这个土豆炒土豆丝或者土豆片，然后还可以煎一块豆腐，还有那个西红柿和金针菇，等会儿做个汤。感觉我穿上这个衣服都不用系围裙了哈，这个就感觉有个自带的围裙。算了，今天的衣服是白色的，我来系个全身的围裙。先把米饭给盛上，这点估计不够，还剩最后一包了。感觉最近家里做饭做得多，这米吃的也快。我买了一块豆腐，人家说外面的嫩豆腐不太好，所以我买的是这种老豆腐，刚好用来回来煎，我洗一下。豆腐切成块。喷点油往湿。看我今天的菜都备好了，缸豆炒个肉，然后西红柿金针菇汤，炒个豆腐，还有一个土豆片，就这么多就行了。他们还没回，我先来把这一块的堆了好几天的这个快递来给它拆了。他们估计还有半个小时左右才到家，等他们回来再炒菜。先把这一堆放了好几天的快递都拆了。这是我买的化妆品，我不是在学化妆嘛，然后这是化妆老师让我买的，这是买的那个彩棠的一个修容吧，彩棠的修容，这样的一个修容盘。我买的是他们家的第4代，这还有个小镜子，撕掉，这样。我现在觉得化妆就是女生的必修课，化完了妆之后，整个人的状态就不一样。你看我这几天懒，我又没化妆。看一下这个是什么，买了好多化妆品了。然后这个是个早知富的他们家的一个无核去皮澡。之前不是老多姐妹跟着我买过他们家这个去皮澡嘛，然后之前买的都是那种包装的，就每次撕包装特别麻烦。他们家现在出了这种罐装的，每一个还挺大的。然后里面这个枣的话，它是去皮去核的，所以打豆浆啊或者煮粥干啥的都挺方便的。因为有时候那种带皮的枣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吃进去啥样？你懂的啊，你们懂得那个皮不好消化，所以我现在就一般都是吃这种了。现在出了这个带盒装的还蛮好的。然后这个我看一下，这是可可的那个洗发水，也是清漾时光他们家的。他们家这个洗发水我准备回来试一下，沐浴露和那个面霜可可都很爱用，再试一下他们家这个洗发水。这个是我给可可买的，也是给我自己买的。这一个我们可以全家人用，给你们看一下是啥啊？我买的好像是一个白色的。为什么说这个我们一家3口都能用呢？可可有时候吃饭，有时候写作业，或者有时候哪怕他看平板，我都可以给他定个时。然后我做饭，经常有时候开着火烧水搞着忘记了，这个就怪方便的。我就买回来，它这个磁吸的，到时候就可以贴在我们家的那个什么，就是油烟机上面，就直接吸上去。海带脆笋老好吃了，这个海带脆笋之前不是他们一直都没有货吗？然后现在有货了，我让他给我寄了。这个海带脆笋特别辣，但是很下饭，很好吃。就是你吃面条，不行，我现在要吃。等会儿来吃饭，但我现在还是要尝一个，这个很好吃，很辣，但是脆脆的，特别香。它这个就是你吃面条、吃稀饭的时候，哇，配包绝了。我现在发现了，爱做饭的人他就很爱买餐具。这个我想着这个盆不是这个盆，这个碗用来吃面、吃汤面，然后吃拌面什么的，我觉得都挺好的呀。一共有4只碗，看还有个樱花的，我觉得这小鱼的最好看，是吧？漂亮。然后我还买了几个盆，就是在家里和面，这是可爸那天不是和面用的这个吗？然后这是一套，我买的是3件套，然后这俩小的就可以用来拌菜干啥的，是不？这个3个，最近好喜欢买餐具。不是好多姐妹都说我的背有点就是肩有点厚嘛，然后体态不是很好嘛。然后我最近也没怎么去练瑜伽了，我就买一个这，我觉得自己在家练一练，挖一挖，是吧？还挺好的哈。这个又是化妆品，这个是我买的这个腮红，这是个小姐妹给我推荐的腮红，是这个样子的。看一下，我买的是一个焦糖杏色吧，好像是，对，焦糖银杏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的话比较自然一点。看豹纹，这个豹纹，哦呦，这颜色还怪好看的耶。诶，还可以呢，挺自然的哈。这个焦糖杏色可以，我要好好学化妆，才能对得起这些化妆品。天呐，我的奥兰仕终于到货了。前几天洗衣服家里都不够，然后好多脏衣服都囤着没有洗。看2个喷头3盆，这3盆又够我用一阵了。哇，像它这个的话就是零荧光低频漂白剂，母婴可用，也是免搓洗的。然后对于家里的常见的污渍，像那种什么油渍啊、果渍啊、汗渍啊，再就圆珠笔、中性笔、咖啡渍、酱油渍、血渍、化妆品渍，反正各种的污渍，大部分90%它都能搞定。没有它我还真不敢洗衣服。等会再去把我那脏衣服赶紧洗了。没有这个东西我都不敢洗衣服。然后这个是小白膏，小白膏现在出了新款，有一个香草味，看，对，出了一个这个味道的。这个味道刚好就是你可以一个用厨房，然后一个用浴室或者洗鞋子都可以，2个刚好区分开了，味道也不一样。香香的，淡淡的香草味还挺好闻的。这个膏体很厚啊，一罐的话450克，估计这一瓶像居家用的话能用小半年。
然后现在这个海绵擦也是比以前升级了，以前那个掉渣，现在这个你怎么用它都不会掉渣，比以前更好了。然后最近不是一直有姐妹问我他们家这个小白膏的活动吗？小白膏和衣领镜的话，我申请下来是在25号那天做活动哈。再来拆这个小的，这个估计又是我的化妆品了。哦，这是我买的眉笔。他说这个是可以画出那种野生眉的。哎，还行。哎，是还行啊，挺自然的。妈呀，我来拆这个大箱子了，我不知道这个是啥。昨天到的，一直没拆。哇呀妈耶！他们家这个冰淇淋番茄，他跟我说又上市了，然后给我寄了一些。这个番茄很好，很好吃。之前不是好多姐妹跟着我一起买过吗？然后大家的共同评价就是，它除了贵没有毛病，它真的是除了贵没有毛病，就像吃那种，它这个冰淇淋番茄做的是针对哈，就像是吃冰淇淋。对，我要马上去洗一下，去洗一下，因为我今天要吃饭，所以我不洗不多。哎呦，很浓郁的番茄酱。这个吊打水果店里面的什么千禧果然是水果，真的蛮好吃的。吊冰淇淋番茄，放到冰箱里面冷藏一下会更好吃。一共有4盒。赶紧拆，我最期待的一个东西到了，你们猜一下这个大家伙是什么？就我最近看别人，我还准备买一个那个买菜的那个篮子，但这个不是啊，这个也是篮，是一个放水果的篮子，我买了2个，因为我当时在纠结是买这个圆形的还是买这个方形的，感觉这个东西好好看。你说在家里，比如说我买点什么香蕉啊、苹果呀、什么番茄呀，你说我用这个篮子装是不是可好看？这个是可以提升家里幸福感的小物件，放到厨房一个，放到那个餐桌上面一个，看好有质感呀，这个还有这个看一下这是。哦，这是豆乳餐包，前几天豆乳餐包都吃光了，这是我让人家给我寄的，又到了。这个豆乳餐包的话，有个姐妹跟我说，这个全麦芝士的还挺好吃的。可能我的话，我自己的口味比较喜欢吃这种绿豆的哈，绿豆的就是淡一点点，然后还有一个全麦豆乳的，豆乳和绿豆的都好吃。这个芝士的也不错，全麦的它里面有看夹心比较厚的这种夹心芝士，非常非常的松了。吃饭之前少来一点。是我饿了吗？为什么我今天这时候就是会觉得还可以？我之前不爱吃这个芝士，我就老觉得有一种咸甜的感觉，可能我就更爱绿豆和那豆乳味。我的这个花椒锅巴，总有姐妹问我花椒锅巴和那个孜然锅巴哪个好吃。我跟你说，花椒和孜然都非常非常的好吃。孜然味就是那种非常香的那种，就是为什么叫飘香孜然，就跟那个烧烤料一样，它味道很浓的。它虽然说不辣，但是它味道很浓的，就这种的。哎呀，大块。你喜欢吃什么味？我都喜欢。好了，我去做饭。咱做的饭没人吃。还有2个快递，看看这个是啥啊？比我好迷你的杆子，双椒，就像我们小时候吃的东西一样。那你看，有个罐子，有个这个签儿，叫小罐头，就腊肠嘛。是小零食，好吃吗？给我吃一个，一个。好吃呀，小时候的味儿吧。但是感觉吃起来有点硬。不得劲。少吃点儿。这是西红蛋糕，卡布里他们家新出的西红蛋糕。上一次那个虎皮蛋糕收获了姐妹们的一致好评。哟，怪好嘞，松松软软的是吧？哇，好绵软呐！那一人一半吧。姐妹们现在知道为什么我要在可可回来之前把这个快递都拆了，因为每次他在的时候拆快递，他都也跟我们一样一直吃，这周就不吃了。好软，真的不？你要偷偷吃。好了，我去炒菜，你把这给我收拾一下啊。这里，这会儿赶紧给我炒菜去了啊。开始炒菜，第一个菜烧豆腐。我们家可儿喜欢吃豆腐，香。加点醋可以提香。怎么还没回啊？正好你打电话问他们怎么还没回，还有一个菜一个汤就好了啊。正好你赶紧打个电话呀。没有，还没回。回了吗？在哪儿呢？啊？在哪儿呢？回啦。回啦！哎呦，还买这么多喝的，喝豆吧，乖乖。好，把这收拾了，妈妈煮个汤就吃饭啊，乖乖。吃好疼，上火啦！你本来就最近生病了，又不能吃呢。可可，你家不要吃零食啊，马上吃饭了啊。这不是狗粮，这个才是狗粮。那给他吃。
吃啊？你说怎么啦？你要变成小狗狗啦？可吃。给我少盛一点啊！我不要那么多，给我少盛点就行了。可以吧？太多了，一点点。好了。马铃薯。